边呢？啊，在最反正坑底管30度的时候，往上角度去炸开好了，更想管西墩，可以吧？我只选择去做了。那报告视图的话，在这边这个报告视图，打开了啊。好，那可以选择，其实这选项蛮多的啊、去建议一下，这是整户都在这里啦。那现在没有看到就先把它缩写嘛，这箭头而已。那其实底下不用调，它自己会自己用调就可以了。好，我接下来是面打开嘛啊、那不然照我方式做好了啦。你这样子拼要先拿掉嘛。其实爆炸等于是你要跟人家讲我东西怎么装的，所以顺序不是随便拉来拉去哦，也不是啦。就是要人家就先照你的组装顺序去这周的首尾可以来就，好，所以考虑到它的顺序的问题。好，假设我这根短的先拉好了。当然是你可以多选几件没差啦，所以两根拼可以一起选嘛，你也可以等头等换嘛。好，先拖拉出来，再右边二啊。其实现在EO比较好多了，你不觉得这种图案不一样的吗？我先重选一次啦。顾一下好了。让你选固体以后，这个图是不一样的。以前是3个颜色吧，直线还有那个一样，跟这一样，红色、绿色、蓝色，还有写圈圈，它以前圈圈比较颜色比较细，就是以前选比较不是很好选哦，现在很方便了，你看都这么大一个，这就旋转的 SYE 3个箭头，这样比较科技了嘛好，那也是一样，就一样蓝色圆圈就是旋转，它东西可以转，就是转着装，对不对？跟旋转的，那假如垂直水平，这是 SYE 3个轴向去倒就好了，所以只要拉箭头，你选到它颜色会变嘛，对不对？它颜色会变，所以这样一二再选的这蛮快蛮方，这图示比较清楚了啦。好，我是要把这一块又拉一次嘛，就拖开一点而已啦。你要装点跟差 ，OK， 反正空白点一下就可以继续新的动作。好，可以吗？反正你做的动作，它这步骤加上去，自己会加1、2、3自己的加上去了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是这边这一组加上去全部都要一起嘛，对不对？那你不用，你当然一个就慢慢点，当然也可以，可这样太辛苦了哈，不建议。好，我是建议说你可以只用全选的，用空的啦，用空的就等于所有零件你才比较不会漏掉，不然漏掉你还再回来再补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其实我们报数一般都是摆等角图，所以尽量就维持等角图再看图啊。好，就拖拉开了就好。那其实你在抓的过程大概有这样，基本上这样也要求了，大概这样，我的原则很简单啊。第一个，你能卖鞋套吧？你应该查这位吗？不会吧？第二个，相片有这边看对不？比稀安尼对不？很丑对不对？第一个在这两条件，第一个不要叠，东西跟东西尽量不要叠在一起，不要叠。那第二就是说，东西间隔不要太开不要太开，这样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这样可以吗那接下来这个应该是小的拼要先拿开嘛，这个要可以在嘛。当然你要放前面放后面，随便你嘛，你看你布图，你只要布起来比较漂亮，这样子而已。左边可能它是一样。好，那相对的这边加这个，还有这件嘛拼在里面，不差了，我选不到再讲看怎么办嘛。好，这件我要怎么摆 ？SYE 吗？我要看出尾哦，我要装斜的拉嘛，不要跑出尾。这3个轴向都不是的时候 ，SYE 这3个方向都不是的时候，我要怎么办？你只要选择跟它的你要跑的方向垂直的，或者是你可以选面，可以选线，只要可以控制方向都可以。好，像就是这个方向，报告方向没有？请选一下，哪一个？最快选面嘛，面垂直嘛，跟面垂直，不然就正轴打开，选正轴也可以。好 ，OK。
你看一下它方向就移开了，在这里，这样子，这边有没有？它整个腿形状变掉了，变出了不？你就跟你的轴相垂直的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先可以移开。那一样，移的距离的话，就看你的，看的就是距离问题，可以调整，而且它有死龟秀给你看哦。好，那回来这个问题，刚才在拖到这一块的时候，我们少一件没有选到哎，这几拼在这里也对哦，这个掉也对哦，对不对啊？因为是点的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怎么办？没有过去。所以你就直接回来哈，这是第几个步骤？第5个步骤嘛，对不对？你就是左键连续2下就好，就把它编辑来。这选的零件这几个，对不对？你把这个拼啊加上去，给高铁好啊。可是加上去它不会动嘛，对不对？好，请你再选择一下套用。好，也照得了，这样 OK。这种键的零件随时都可以做增减动作。好，选能超过的时候就删掉嘛。要去哪个步骤？到步骤这边来，看哪个步骤，我的零件需要做增减。好，请你再做这个动作就好。好，那好就可以完成嘛，继续下去就有继续新的动作。OK， 那这个球也是一样嘛，什么方向？或者刚才讲我换成站走可以吧？选站走，一样嘛哈。好，这个拖拉开来。好，往距离这些都可以去变了。这样 OK。反正需要什么，你需要什么那个条件可以选得到的，哦，就自己找方面找就可以。好，现在这个 pin 也是一样，直接拖拉出来就好。那其实这件还好，这件直接往上就可以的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就打勾，现在炸开了嘛 ？OK。那怎么回去组合组？啊？我要回去不炸的情况，因为我看过有人这样做，炸开的存档，组合的另存新档。应该说组合的存储档案照它发数给我另存新档的，有没有必要？没必要，你现在都是在同一个组合组底下嘛，没必要这样做哈。好，其实你看在哪里？有没有？刚才是 up 在主态的工作嘛，它在这底下做爆炸视图。那如果说我想在档底下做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呀，它一张图没有限制说只有一个爆炸视图啊，你可以继续做下去啊。它是有新的，反正每一个图案都可以做新的爆炸视图，可以好几个，你是选择，只选择你要哪一个去出图，这样子就好了。这样了解？可以做好几个。真正爆炸视图不见在组合组工作，在零件组也可以，只要是多本体，那多本体也可以当爆炸视图来用，也可以照开，所以零件组也可以照。好 ，OK， 之前也是要多本体啦，那你把它离开，就是按个键解除掉就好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就可以，不然就是你要说按个键，你可以让它去让你看说我的装备顺序是什么样子，可以让它跑。好，只是一样可以生成动画了。这个回圈 ，review， 它变得好，描述而已啦。OK， 好，那刚试着先把爆炸数先做完，可以吗？那晚上还有个动作要做，那个线，爆炸线，啊，爆炸线草图，爆炸线要做。其实这等于说，其实你无去讲你要做，我你像录片也看了，你照着我。